当宇航员身处太空时，虽然周围都是高端精密的仪器，但也免不了需要用笔写字记录。这时就需要拿出专用的太空笔书写文字。可是你知道吗？一支太空笔的价格并不算便宜，甚至好的太空笔价格能高达上千美元。这样的价格放在一支笔上，未免显得有些格格不入。难道仅仅是被赋予了登上太空的意义，太空笔才能如此值钱吗？答案当然不会这么简单。作为一种为宇航员设计的专用笔，太空笔的性能远不是其他笔所能比拟的。以圆珠笔和钢笔为例，因为宇航员身处太空，处于无重力的环境和状态下，所以钢笔和圆珠笔都将无法被使用。早在最开始的时候，宇航员们都会使用铅笔完成书写。虽然说铅笔在无重力环境下也能正常使用，但它却存在着很大的风险。假设在使用时铅笔芯出现断裂，那么笔芯将会在无重力的空间中漂浮，若在不经意间进入了宇航员的鼻腔或眼睛，那无疑会对宇航员的生命安全造成威胁。除此之外，宇航员身处的飞船中到处都是精密的仪器，倘若这些铅笔芯飘进了设备中，很容易引起电路短路，而这对于一艘翱翔在太空中的飞船而言，无疑是相当致命的。并且铅笔因为自身材质的特殊性，导致它在纯氧环境中很容易快速燃烧，这一点也会造成相应的危险。时间来到1965年，一位工程师保罗·费舍尔就发明了一种能在太空环境下使用的笔，也就是我们如今看到的太空笔。它最大的特点就是哪怕在无重力的环境下，书写起来不会有任何的阻碍。无论是在-35摄氏度的极寒环境中，又或是在121摄氏度的沸腾温度里，太空笔的使用都不会受到影响。寻常的圆珠笔或钢笔一旦进入水下，使用时容易出现书写不畅的问题，但太空笔却不会受到这种限制。平时我们在书写文字时，往往会把字写在较为光滑的纸张上，但太空笔的适用范围则是更加广泛，因为它几乎可以在任何表面上书写，而不会对笔身造成破坏。用太空笔写出来的字迹，无论是在强光下照射，或是浸泡在开水环境中，都能坚持长达100个小时。只要在书面材料不变质的前提下，太空笔书写的字迹能在30度的环境中保存100年。它的种种特点完全能满足宇航员的日常所需，因此自打太空笔诞生以来，人们就放弃了在太空中继续使用铅笔。凭借如此优异的性能，好的太空笔能卖出上千美元的价格，也就不难理解了。值得注意的是，这种笔虽然名为太空笔，但它却并不仅限于太空环境中使用。现如今在一些户外活动或探险旅游，甚至是极地考察的环境中，太空笔的身影也是时常出现。哪怕处于这些恶劣的环境下，太空笔也能拥有极佳的表现。不过对于宇航员而言，太空笔所提供的安全保障是铅笔完全无法替代的呀。